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换新上的儿童座椅挂钩，这里会产生异响，在行驶过程中比较颠簸的时候就会这样。处理好之后就是这样比较闷沉的声音。解决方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拿出祖传的海绵条，再把这里打开来，贴在这个凹槽凸起的地方啊，它跟这里是撞击的，所以会产生比较响的声音。看，关下来声音也特别的吵。好，贴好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就这样贴一条。好，如果说一条不够的话，可以贴2条啊，看自己情况。马上那个异响就消失了，就是塑料盖板之间撞击的声音。跟旁边的声音一样了。